头压在分布范围内的典型水压，有水的地方随处可见，包括城市公园、后院、小溪和各种湿地栖息地。雄鸟有绿头、绿色胸部和灰色身体，雌鸟带橙色的斑驳褐色，嘴上有黑色斑点。与绿嘴黑鸭和斑点鸭相比，蓝色翼茎前后的白色边缘更明显。台湾属绿头鸭度冬地，但数量不算多，但各地公园有不少放养野化的个体。